昨天晚上到今天，加密貨幣市場是腥風血雨，出现了大幅下跌。现在我們看到整個加密貨幣市場的市值已經跌到了 3.12 萬億，整個加密貨幣市場的市值不到黃金的1/10，其中有 1.8 萬億是比特幣。那我們看到比特幣昨天的價格還是9萬5千多，現在已經來到了9萬1左右。以太坊是在3000點左右震盪，主要的加密貨幣品種都出現了大幅度的下跌。那麼大幅下跌也是市场正常的調整狀況，但是今天有一則新聞我們是不容忽視的。我們現在在這裡看到9個小時以前剛剛更新的消息，白宮審查緊急國稅局的計劃。這是講的什麼事呢？就是白宮開始審查一項財政部計劃，該計劃可能重塑美國人海外加密貨幣持有的報告和稅收的方式。那麼這裡面主要是涉及到一個東西，叫做全球加密資產報告框架，叫做 Crypto Asset Reporting Framework， 簡稱 CARF。這個 CARF 是怎麼回事呢？這就是我們今天要講的主題。那麼這個9小時以前發布的新聞正好與加密貨幣市場的大跌時間線上相吻合，是否意味着這個新聞就是引爆加密貨幣市场的一個重要的基本面的因素呢？當然，相信技術面的朋友可能會講，市場行為反映一切信息，其實這些都已經反映到價格裡去了。所以我講這個東西，有些人可能理解為是一種標題黨，其實也不是，市場是在多種因素作用之下的一個綜合結果。但不管怎麼樣，這是一個好的機會，讓我們來了解一下這個 CARF 加密貨幣報告框架對我們有什麼影響。所以在這個背景下，我快速的整理了一下關於 CARF 的一些因素，各位可以自己判斷說，這個 CARF 在白宮被審查，那是不是加密貨幣市場昨天到今天暴跌的一個核心要素呢？我們簡要的介紹一下什麼是 CARF， 為什麼推出這個東西，各國家現在的進展怎麼樣，對行業有什麼影響，對我們用戶有什麼影響，我們將來應該怎麼樣做。所以這就是我們今天談論的話題。所以我們首先看什麼叫 CARF。CARF 就是 Crypto Asset Reporting Framework， 叫做加密資產報告框架，它是由 OECD， 也就是經合組織2022年10月發布的。那麼它目的是什麼呢？我們都知道，在全球稅收信息共享的系統裡面有一個東西叫 CRS， 叫做 Common Reporting Standard， 共同申報準則。那麼它核心的功能就是讓各國家稅務系統能夠互相交換信息，使得所有的面向全球徵稅的國家對於居民的海外收入都能夠徵到稅。譬如像美國、澳洲等等這些國家，它都是對自己的稅務居民實施全球徵稅的。那麼它要怎樣才能獲得居民的海外納稅信息呢？就通過 CRS 來申報。但是 CRS 它只覆蓋傳統的稅收體系，它沒法覆蓋加密貨幣和加密資產，所以 CARF 就是用來補充 CRS 的，所以它定位就是加密資產領域的 CRS， 目標是做到每年國與國之間自動交換加密系統的稅收信息，填補避稅的漏洞。我們說它是 OECD 經濟合作與發展組織在2022年推出的。那麼為什麼這幾年各個國家都在緊鑼密鼓的去推廣這個東西，加入這個東西？主要因為現在加密貨幣市場的影響力越來越大了。像美國川普上台以後有天才法案，一方面美國要建加密貨幣之都，但同時也就意味着鏈上的生態它越來越大。對政府來講的話，這是一個稅收的重要來源，政府不可能讓他們逍遙法外。所以在這個背景下，我們看到全球加密資產的交易量每年已經超過20萬億美元，而傳統 CRS 無法覆蓋這一部分，所以如果讓他們能夠順利的逃稅，游離於現有的稅收和金融系統之外的話，很明顯是不太合理的。所以 G20 呢持續施压，特別是在2021年羅馬峰會上授權 OECD， 2022年他們就推出了這個東西，所以這幾年各個國家就開始採用。所以可以說是 CARF 與 FATCA， 也就是肥貓法案 CRS 共同申報準則，共同構成全球稅收透明的3大支柱。CRS 雖然美國沒參與，但是美國有這種雙邊的稅收互惠的信息共享的體系。那麼 CARF 和 CRS 的區別，在這張表格裡面我們可以簡單看一下。CRS 它主要覆蓋的是傳統金融賬戶， CARF 主要覆蓋金融資產。CRS 報告的主體是銀行、券商、信託等，也就是我們講的傳統金融機構，而 CARF 報告主體是加密資產服務提供商，叫做 Crypto Asset Service Provider。
CRS 報告年末餘額加收益 ，CARF 要求報告交易的明細。CRS 在2017到18年已大規模實施，而 CARF 呢，2022年推出方案，到2026年大多數國家將開始實施。所以各位如果現在正在進行加密貨幣的交易，那麼在不久的将來，我们的这些交易信息很可能就被自己的税收义務国就覆蓋了。覆蓋的範圍，我們談這麼幾個方面。首先，加密資產服務商就是中心化交易所、錢包經紀商，就這種中心化的，凡是要做 KYC 的這些主體，那基本上他們都有義務向實施 CARF 的國家去進行報告。他要報告什麼？主要要報告交易的明細，包括法幣與加密貨幣之間的交易，也就是我們平常用的 C2C， 還有就是超過5萬美元的零售支付。哪些東西可以豁免？就是說央行数字貨幣純 CBDC， 這個是相當於是在傳統金融體系之內的，它在 CARF 裡面是可以豁免的。另外還有一些封閉鏈、私有鏈交易是可以豁免的，還有某些收藏型的 NFT， 這個是可以豁免的，因為你的目的是收藏，不是交易。需要報告的用戶就包括個人以及企業實體，也包括這些實體的控制人。全球目前為止的話，有超過65個國家和地區已經正式承諾將要實施 CARF， 履行信息交換的義務，覆蓋了全球92%以上的加密貨幣的交易量。所有的 G20 國家除了俄羅斯以外全部加入。當然大家可能會想，中國怎麼辦？中國有沒有加入呢？因為在中國加密貨幣的交易是不受法律保護的，所以這個條款对中國不適用，中國暫時是不會討論這個東西的。除了中國以外，其他的國家除俄羅斯以外都已經全部加入。2027年將啟動首次信息交換，所以這是 CARF 目前被承諾的基本情況。實施的時間表呢，大體上有這麼幾個關鍵的節點，各國家都將會按時完成關鍵合規的一些里程碑。2025年，各個國家基本上完成國內立法，美國現在也是在這個節點上要做這件事情。2026年1月1號，大部分國家的法規將正式生效。2026年全年將收集2026年的交易數據，2027年9月30日之前將完成首次全球範圍內的加密資產信息交換。G7國家是全世界領頭國家，也是 GDP 佔比最大的國家。這些國家各國都在實施這些做法，譬如說歐盟，包括英國、法國，歐盟27國。他們通過了一個 DAC8， 這個 DAC8 就是專門用來共享加密貨幣交易數據的。DAC 就是歐盟各國之間加強稅收信息透明和交換的一個系統，叫做 Directive of Administrative Cooperation 行政合作指令。1、2、3、4、5、6、7、8最新的一個就是 DAC8， 這個 DAC8 就是用來做加密貨幣的信息交換，將在27國之間強制統一執行。目前白宮在審查的方案就是將在2028年進行跨國數據的交換，但是國際交換還需要國會批准，目前白宮正在審查過程中，也就是我們剛才看到的新聞。日本加德國，所以看到 G7 國家基本上在 CARF 這個系統裡面，他們都跑得很快，是領跑的，因為他們這些加密貨幣交易也比較活躍， GDP 規模也比較大。新興國家我們也可以簡單看一下，我們劃分的不是很嚴格，比如說澳大利亞，因為它不是 G7， 所以我們把 G7 以外的全部列到這裡了，這個不算是很嚴格的劃分。韓國2027年将完成交換，新加坡2027年，香港因為它跟中國在稅收系統上是分開的，所以它有單獨的系統。2028年将進行首次交換，澳大利亞的目標是2027年進行交換，巴西2027，印度2029。可以看到，这个基本上絕大多數國家和地區基本上都在2027年將完成首次加密貨幣信息的交換。其中歐盟27國的 DAC8 我們單獨介紹一下，對服務歐盟客戶它是有非常嚴格的合規要求，所以這個對交易所和加密貨幣的服務商來講非常重要。2023年5月，歐盟理事會正式通過了這個 DAC8， 也就是我們剛才談到的加密貨幣信息的交換系統。2025年年底之前，所有成員國必須轉制成本國法，就是你要把 DAC8 這個行政指令把它轉換成本國法律。非歐盟的交易所如果要服務歐盟的客戶，必須在歐盟某成員國註冊，否則的話就上黑名單。所以呢
DSC8與 MiCA 同步實施，形成雙達的監管體系。所謂 MiCA 就是歐盟的加密資產市場法規了，這是很嚴格的監管法。所以 MiCA 監管再加上 DSC8 稅收監管，基本上就把對加密貨幣的交易布上了天羅地網了。那麼對行業的影響就是一句話，就是合規與隱私的再平衡。原來我們講加密貨幣它的核心特點就是去中心化嘛，它對隱私的保護是很重要的。但是現在大家可以很明顯的看到，去中心化的世界已經不那麼安全了，你可能都没有隱私了。這也是最近與隱私相關的零知識證明為基礎的這些隱私類的產品在市場火爆的一個基本的背景。所以对行業的影響我們可以看到至少有這麼幾點。第一個就是合規成本會大幅上升，就是你的系統要重置，要對客戶有非常嚴格的 KYC。第二，中心化交易所合規的門檻就更高了。去中心化協議可能會被要求指定報告實體，也就是說你是去中心化的，但是我只要能找到你的創始人，能找到你背後的那個基金會或者那個實驗室，那你也跑不掉。用戶隱私與稅務透明之間的再平衡，不合規的辖區吸引力就會下降，新的避稅天堂慢慢就沒有了。當然了，全球統一報告的標準利好大型合規機構，原來一開始就走合規路線的那些機構，對他們來講現在就競爭更平等了，對他們來講是好消息。原來一些擦邊的现在就面臨着比較高的成本上升壓力。我們必須要理解必須承擔的稅務責任和潛在風險，我們要做什麼。基本上如果你要從事加密貨幣的交易，必須提供準確的稅務居住地的信息，你是哪個國家稅務居民，你的 KYC 必須要做實。鏈上交易將與法幣交易一樣留痕，再也不能是像以往我们所想象的這樣，在鏈上交易我是完全去中心化沒有痕跡的，對吧？2026年以後，未申報收益被查的概率將大幅上升。所以如果我們有一些僥倖心理的話，那接下來就有可能遭遇這種風險。當然，部分國家可能會推出類似於 CRS 實施初期那樣的叫自首優惠期。就以往我們沒有這種報告體系，但是如果你自己主動申報的話，可能免於處罰，並且會給予你一些優惠，是吧？05到07年關鍵時間節點，首先我們當前的時間點就是2025年第4季度，各國立法基本上在這個季度都要完成，特別是歐盟。所以到了2026年初，法規就開始生效，並開始收集數據。整個2026年將完成整個的 CASP， 叫做 Crypto Asset Service Provider。CASP 系統的測試和報告，2027年首次全球信息交換在9月30號之前完成。2028年呢，將正式進入常態化年度交換。所以 CRS 和這個 CARF 兩個標準將並行，基本上我們鏈上鏈下的交易都將同步被徵稅。那麼哪些平台必須率先行動呢？至少我們現在想到的，譬如說你要在歐盟提供服務，必須在歐盟的國家註冊，否則的話就會被納入黑名單。像目前已經立法的這些國家，包括歐盟、英國、日本、新加坡、韓國、加拿大、澳大利亞等提供服務的中心化交易所，必須馬上強化自己的 KYC 和合規體系建設。提供法幣通道的平台也是最優先的，就是你把法幣能夠出入金的這些平台，那都是必須要馬上行動的。另外就是日交易量前50的那些平台，基本上跑不掉，各個國家的稅務機構都會在初期肯定會盯這些大交易量的平台，所以這些平台最好是自己要提前做好準備，做好預案。所以整體的情況是 CARF 的落地已成定局，我們要把握稅收大限帶來的行業轉折，不可以再有僥倖心理，這個東西是跑不掉了。2027年將是加密行業的稅收大限，2027年9月30號之前要完成第一次交換，那麼基本上在2026年的年底之前，所有的準備工作全部要到位。2025年是最後合規準備的窗口，合規成本雖然高，但是也將構成行業的護城河。怎麼講？所有這些都已經慢慢的規範化了以後，那它的發展就進入到常規流程，跟我們傳統經濟融為一體了。所以我們需要了解各國家法律，需要找相關的稅務規劃師來規劃我們在什麼時候需要把你的加密資產轉移到什麼樣的環境，才能讓你的稅收負擔最小。有些企業是需要立即執行合規行動，譬如說，首先相關的企業必須馬上做好 CARF 的差距分析，就是我根据 CARF 的要求我還缺什麼，然後要完成系統升級，对客戶要加強 KYC， 收集稅務居住地自認證，要評估是否需要在歐盟成員國註冊。
因為你如果要對歐盟提供服務，你必須註冊，否則就進黑名單了。這個是像各個交易所、中介機構和各個平台目前需要做的事情，要對照這個清單來完成。那對我們個體來講，我們至少也有這麼幾件事要做。第一，核實自己的稅務居住國。在這個意義上講，現在在中國呢，因為它不受法律保護，中國也肯定不會執行 CARF 的規則，所以中國的稅務居民在這個意義上講反而變成了一個優勢，是吧？另外一些相關涉稅的主體可能需要自己整理好2021年至今的交易記錄，這樣如果各個國家稅務部門有要求，你可以在第一時間提供報稅的資料，以免錯過時機，最後招致罰款。必要的時候盡早諮詢專業稅務師。另外也要關注各個國家可能推出的加密資產自首的計劃，就像美國這種稅務執法非常嚴格的國家，那如果在它的自首計劃提供的時間區間裡面，你沒有能夠完成這項工作的話，到後面被查出來，可能你就會比較麻煩。當然，我最後給出了一個判斷性的結論，也許會滋生一批新的數字游民。像美國這樣的全球徵稅的國家，假如你的加密貨幣的交易需要繳納的稅收很多的話，你可能需要筹劃一下，也許你不當他的稅務居民可能更好，那你就在全世界各个國家做游民吧，你不成為任何一個國家的稅務居民，或者你成為一個低稅率國家的稅務居民，就可以少交很多稅，從而實現個人的利益最大化。所以這個機制出台，也許對於一部分加密資產權重比較大的人當中，會催生一批新的數字游民，對他們來講也可能這才是一個最好的策略。好，我們今天從最新的行情開始解讀這個新聞，希望不僅僅是對大家理解當下的行情有幫助，更重要的是我們很多人可能需要有一個更長遠的稅收規劃，從而能夠繼續在加密貨幣的生態當中獲得自己應得的利益。好，今天就給大家聊這個，感謝大家收看，咱們下期再見。